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蘑菇。没想到上次我发的那个洗衣房的 room tour， 你们都特别的感兴趣。那我当时说想要买一个专门洗内裤的机器，你们劝我说不要买，说是智商税。那我今天就来好好的介绍一下这个智商税。这个视频分为3个部分，第一部分呢是给大家介绍一下我新入的这个内衣裤洗衣机它的功能。第二部分呢是集中回答一下大家都说比较鸡肋的那几个点。第3部分呢是个安装方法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内衣裤洗衣机的功能，它是可以换桶洗涤的，自己的和老公的内裤可以分开来洗。我现在拿老公的桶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哈。我把撒了酱油的内裤放进去，倒点洗衣液，我用的是这个内衣裤专用的洗衣液 ，pH 值是中性的，适合敏感的肌肤。它有3个模式，第一个模式是温水速洗，温度是40度，这个模式可以洗掉汗渍和尿渍。第2个模式是常温浸洗，温度是常温，主要用来洗掉血渍。以我的使用经验来说，如果是已经干掉的大面积的血迹，可以先用洗衣液冷水浸泡一会儿，然后再来洗涤。第3个模式是高温煮洗，温度是95度，是我最喜欢的模式。只要是耐高温的面料，我都会用这个模式，洗出来烫烫的，特别安心。95度高温就可以把该杀的菌全都杀了，绝对比手洗更加干净卫生。它这个桶是硅胶材质的，洗的时候是这样子模仿手洗的揉搓的感觉，和普通的滚筒洗衣机的原理是不一样的。人家这个是有专利的。我一直坚信的一个理念就是专业的事情就要交给专业的设备去做。第2部分是回答一下大家集中吐槽的那几个点。一次最多只能洗3条内裤，很鸡肋啊！我们一天只会生产1条内裤啊，你也不会攒着一堆内裤一起洗，或者是一家人的内裤一起洗吧？洗个内裤要花半个小时，有这个时间我早就手洗完了。大家说我有这个时间，我5分钟我就搓一下就搓完了。说这句话的人一定是没有经历过姨妈痛的人。我每次姨妈痛都特别厉害，你让我姨妈痛的时候再要去手洗1条内裤，你杀了我吧！说这种话的人，要么就是太幸运没有姨妈痛，要么就是有一个爱你的老公或者是妈妈。洗个内裤都不愿意，你是有多懒？你们就说我懒，说我连1条内裤都不愿意洗。人类社会进步都是因为懒才进步的好吗？你像我是一个电子用品的狂热爱好者，能用电器解决的，我绝对不会去浪费自己的时间去用手。我家连开个灯我都不愿意的人，你让我洗1条内裤，再见。针对费水费电的问题，我给你们算一下啊，这个机器的功率呢是410瓦，那每天的电费也就差不多1毛钱吧。然后用水的话是比你手洗更省水。最后我给你们介绍一下安装方法。这个内衣裤洗衣机它是需要接电源线、上水管和下水管，那反正你就把它理解成一个小型的洗衣机就对了。你可以把它和洗衣机一起来叠放，共用一个上水的水龙头和一个下水口。看一下我家是一个出水口连了一个4通，分别连接了一个宝宝的壁挂洗衣机和一个成人的洗衣机，然后还有这个内衣裤洗衣机，还有一个水龙头。当然你听不懂也没有关系，他们可以上门来安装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